看我如何把这堆工具杂物全部塞进这小小的工具房呢？自从回老家建房改造院子，家里的杂物工具那是越来越多，必须要安排一个工具房才行。先用方管焊一个台面出来，装备整上，买了3根4×4的方管，焊一个4米长的桌角。1层半的桌角就焊出来，把它抬到院子，再刷上1层白色的油漆。等干透了，再刷第2遍。1年前我就买了3张橡木板，用来做台面和放工具的洞洞板。洞洞板的孔洞之间我是间隔10公分的，尺寸定好之后，然后在板上画出纵横交错的线条，接着在交错点全部打上15厘的孔。到时候再把圆木条插入孔内，就可以放置工具了。这是一件小小的大工程，非常考验人的腰力和耐力。我耐力不够，只能跑来再刷1遍油漆，一不小心刷好了，刚好老龙也钻好孔了。油漆干透了，先把台面给做出来。木板买回来放1年多了，所以表面都有点发霉了，只能给它全部打磨1遍。然后再刷1遍木蜡油，刷完油，木头的纹理出来就好看多了。老龙决定把洞洞板1分为2，用砂纸把表面打磨1遍，主要是为了把笔画线条打磨干净，板的表面也更平滑。老龙变成了一个大灰人。本来打算做2块大的洞洞板，但是打孔把老龙打怕，所以把1块大的1分为2，做矮一些。其实这个洞洞板的高度拿取也比较顺手，剩下1块板就在上面做一个置物架。上面可以放很多零散的东西。网上买了1把长的圆木条，把木条切割成12公分的长度，然后把一端磨小一点，这样更容易把木头敲打进洞洞里。以后找工具就可以一目了然了。你们看看这满地的工具杂物，想找一样东西满屋子找，把我的户外厨房都变成垃圾场了。我们先把能用的东西整理出来，全部搬过来，我再一一分类断舍离。房间里还有一堆，也全搬出来。太恐怖了，那么多东西。能卖的废品顺便卖了，然后把外面这堆东西整理放进来。感觉啥也没买，怎么突然这么多东西？为了分类这些螺丝，我差点全部扔了。插座旁做了一个专门放充电器的置物架，以后找东西方便多了。右边这里感觉还可以放一个置物架，因为还有很多东西没地方放。这堆是可以丢掉的垃圾，把它清理干净。老龙再顺手焊一个3层的架子。这里有一堆墙板，之前房子装修剩下的，老板没拉走，全部留给我了，刚好可以放在架子上。还有几块蜂窝铝板，用来封背面和侧面。
一个简易的置物架就做好了。捡了一根竹子，做几个竹筒来放笔和焊条之类的东西。买了几个收纳箱，用来分类一些大的配件和材料。以后找东西再也不用满屋子找了。最后来看一下整体的效果，不单单是工具房，还是可以分类的杂物间。看我如何把这堆工具杂物全部塞进这小小的工具房呢？自从回老家建房改造院子，家里的杂物工具那是越来越多，必须要安排一个工具房才行。先用方管焊一个台面出来，装备整上，买了3根4×4的方管，焊一个4米长的桌角。1层半的桌角就焊出来，把它抬到院子，再刷上1层白色的油漆。等干透了，再刷第2遍。1年前我就买了3张橡木板，用来做台面和放工具的洞洞板。洞洞板的孔洞之间我是间隔10公分的，尺寸定好之后，然后在板上画出纵横交错的线条，接着在交错点全部打上15厘的孔。到时候再把原木条插入孔内，就可以放置工具了。这是一件小小的大工程，非常考验人的腰力和耐力。我耐力不够，只能跑来再刷1遍油漆，一不小心刷好了，刚好老龙也钻好孔了。油漆干透了，先把台面给做出来。木板买回来放1年多了，所以表面都有点发霉了，只能给它全部打磨1遍。然后再刷1遍木蜡油，刷完油，木头的纹理出来就好看多了。老龙决定把洞洞板1分为2，用砂纸把表面打磨1遍，主要是为了把笔画线条打磨干净，板的表面也更平滑。老龙变成了一个大灰人。本来打算做2块大的洞洞板，但是打孔把老龙打怕了，所以把1块大的1分为2，做矮一些。其实这个洞洞板的高度拿取也比较顺手，剩下1块板就在上面做一个置物架。上面可以放很多零散的东西。网上买了1把长的原木条，把木条切割成12公分的长度，然后把一端磨小一点，这样更容易把木头敲打进洞洞里。以后找工具就可以一目了然了。你们看看这满地的工具杂物，想找一样东西满屋子找，把我的户外厨房都变成垃圾场了。我们先把能用的东西整理出来，全部搬过来，我再一一分类断舍离。房间里还有一堆也全搬出来。太恐怖了，那么多东西。能卖的废品顺便卖了，然后把外面这堆东西整理放进来。感觉啥也没买，怎么突然这么多东西？
为了分类这些螺丝，我差点全部扔了。插座旁做了一个专门放充电器的置物架，以后找东西方便多了。右边这里感觉还可以放一个置物架，因为还有很多东西没地方放。这堆是可以丢掉的垃圾，把它清理干净。老龙再顺手焊一个3层的架子。这里有一堆墙板，之前房子装修剩下的，老板没拉走，全部留给我了，刚好可以放在架子上。还有几块蜂窝铝板，用来封背面和侧面。一个简易的置物架就做好了。捡了一根竹子，做几个竹筒来放笔和焊条之类的东西。买了几个收纳箱，用来分类一些大的配件和材料。以后找东西再也不用满屋子找了。最后来看一下整体的效果，不单单是工具房，还是可以分类的杂物间。看我如何把这堆工具杂物全部塞进这小小的工具房的。自从回老家建房改造院子，家里的杂物工具那是越来越多，必须要安排一个工具房才行。先用方管焊一个台面出来，装备整上，买了3根4×4的方管，焊一个4米长的桌角。1层半的桌角就焊出来，把它抬到院子，再刷上1层白色的油漆。等干透了再刷第2遍。1年前我就买了3张橡木板，用来做台面和放工具的洞洞板。洞洞板的孔洞之间我是间隔10公分的，尺寸定好之后，然后在板上画出纵横交错的线条，接着在交错点全部打上15厘的孔，到时候再把圆木条插入孔内，就可以放置工具了。这是一件小小的大工程，非常考验人的腰力和耐力。我耐力不够，只能跑来再刷1遍油漆，一不小心刷好了，刚好老龙也钻好孔了。油漆干透了，先把台面给做出来。木板买回来放1年多了，所以表面都有点发霉了，只能给它全部打磨1遍。然后再刷1遍木蜡油。刷完油，木头的纹理出来就好看多了。老龙决定把洞洞板1分为2，用砂纸把表面打磨1遍。主要是为了把笔画线条打磨干净，板的表面也更平滑。老龙变成了一个大灰人。本来打算做2块大的洞洞板，但是打孔把老龙打怕了，所以把1块大的1分为2，做矮一些。其实这个洞洞板的高度拿取也比较顺手，剩下1块板就在上面做一个置物架。
上面可以放很多零散的东西。网上买了一把长的圆木条，把木条切割成12公分的长度，然后把一端磨小一点，这样更容易把木头敲打进洞洞里。以后找工具就可以一目了然了。你们看看这满地的工具杂物，想找一样东西满屋子找，把我的户外厨房都变成垃圾场了。我们先把能用的东西整理出来，全部搬过来，我再一一分类断舍离。房间里还有一堆也全搬出来。太恐怖了，那么多东西。能卖的废品顺便卖了，然后把外面这堆东西整理放进来。感觉啥也没买，怎么突然这么多东西？为了分类这些螺丝，我差点全部扔了。插座旁做了一个专门放充电器的置物架，以后找东西方便多了。右边这里感觉还可以放一个置物架，因为还有很多东西没地方放。这堆是可以丢掉的垃圾，把它清理干净。老龙再顺手焊一个3层的架子。这里有一堆墙板，之前房子装修剩下的，老板没拉走，全部留给我了，刚好可以放在架子上。还有几块蜂窝铝板，用来封背面和侧面。一个简易的置物架就做好了。捡了一根竹子，做几个竹筒来放笔和焊条之类的东西。买了几个收纳箱，用来分类一些大的配件和材料。以后找东西再也不用满屋子找了。最后来看一下整体的效果。不单单是工具房，还是可以分类的杂物间。看我如何把这堆工具杂物全部塞进这小小的工具房呢？自从回老家建房改造院子，家里的杂物工具那是越来越多，必须要安排一个工具房才行。先用方管焊一个台面出来，装备整上，买了3根4×4的方管。焊一个4米长的桌角，1层半的桌角就焊出来，把它抬到院子，再刷上1层白色的油漆。等干透了，再刷第2遍。1年前我就买了3张橡木板，用来做台面和放工具的洞洞板。洞洞板的孔洞之间我是间隔10公分的，尺寸定好之后，然后在板上画出纵横交错的线条，接着在交错点全部打上15厘的孔，到时候再把圆木条插入孔内，就可以放置工具了。这是一件小小的大工程，非常考验人的腰力和耐力。我耐力不够，只能跑来再刷1遍油漆，一不小心刷好了，刚好老龙也钻好孔了。油漆干透了，先把台面给做出来。木板买回来放1年多了，所以表面都有点发霉了，只能给它全部打磨1遍。然后再刷1遍木蜡油。刷完油，木头的纹理出来就好看多了。老龙决定把洞洞板1分为2，用砂纸把表面打磨1遍。主要是为了把笔画线条打磨干净，板的表面也更平滑。
老龙变成了一个大灰人。本来打算做2块大的洞洞板，但是打孔把老龙打怕，所以把1块大的1分为2，做矮一些。其实这个洞洞板的高度拿取也比较顺手，剩下1块板就在上面做一个置物架。上面可以放很多零散的东西。网上买了一把长的圆木条，把木条切割成12公分的长度，然后把一端磨小一点，这样更容易把木头敲打进洞洞里。以后找工具就可以一目了然了。你们看看这满地的工具杂物，想找一样东西满屋子找，把我的户外厨房都变成垃圾场了。我们先把能用的东西整理出来，全部搬过来，我再一一分类断舍离。房间里还有一堆，也全搬出来。太恐怖了，那么多东西。能卖的废品顺便卖了，然后把外面这堆东西整理放进来。感觉啥也没买，怎么突然这么多东西了？为了分类这些螺丝，我差点全部扔了。插座旁做了一个专门放充电器的置物架，以后找东西方便多了。右边这里感觉还可以放一个置物架，因为还有很多东西没地方放。这堆是可以丢掉的垃圾，把它清理干净。老龙再顺手焊一个3层的架子。这里有一堆墙板，之前房子装修剩下的，老板没拉走，全部留给我了，刚好可以放在架子上。还有几块蜂窝铝板，用来封背面和侧面。一个简易的置物架就做好了。捡了一根竹子，做几个竹筒来放笔和焊条之类的东西。买了几个收纳箱，用来分类一些大的配件和材料。以后找东西再也不用满屋子找了。最后来看一下整体的效果，不单单是工具房，还是可以分类的杂物间。